这个不能吃啊！怎么了？猫咪吃那个花会死的。你不要吓唬我啊！我等一下要开会呢。真的会死的。我们去医院吧。没事没事，我带你去啊。杨小姐，你看你对小动物这么有爱心，赶紧结婚生个娃吧，娃可比他可爱多了。你明天不用来了，工资我转给你。我请你来是帮我做家务的，不是来指点我的生活。医生呢？他快要死了，你快点叫医生出来吧。别急啊，没事的，不要怕。怎么了？他吃了鸢尾花，听说吃了会死的，你快点救活他吧。他死了，我也死了，你快点去救他，必须救活他。摄入量不大，没什么问题。没事了，Coco。哎，你是我的助理，我给你那么多薪水，就是要你帮我解决这些烦人事。我们回家了。哎，打开你的手机浏览器，输入对猫有害的常见值。既然养了猫，请对它负责。为什么这些基本的常识你都不知道？如果没有精力，就不要头脑发热学人家养猫。动物再小也是生命。不要再乱吃东西了，小生命。哎 ，Coco， 你不可以吃巧克力的，会死的。医生，你不能进去。医生，救他！他吃了巧克力啊！巧克力这么大，然后我吃了这么多，他吃了这么多。你去挂号吧。好，你不用什么事情都来问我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砸钱砸人，反正你想到的办法都得给我用上。怎么样呢，Coco？痛不痛？做人做猫都要有契约精神，以后不可以吃鸢尾花、巧克力。还有茶和咖啡，那给你。谢谢。